再來看這嘉義縣府是配合國家全社會防衛輪成的這個政策，連續2天來舉辦城鎮輪成的全民防衛動員演習。針對着這太保市也個水上鄉等5個鄉鎮的是同一個時間做伙來進行這戰時災害的搶救演練，而且個頭一擺來加入在地無人機的這個產業資源來做這物資運送的演練，檢視這地方的整體防災甲救災的應變能力。運送物資的無人機向天頂飛去，透過無人機頂面的鏡頭，會當來了解飛行路線的狀況。嘉義縣舉辦的城鎮輪實演習，配合在地研發的產業資源，加入無人機物資運送的演練，要來提升災害的應變能力。裝箱的部分呢，就是說在它最大承載重量6公斤裡面呢，我們就用一個箱子呢，然後把相關的物質把它放上去。只要是地面交通受阻的部分，我們都可以使用無人機的物流的部分來做運送，來做緊急的進行的路線 A 的部分，那會先飛這一段，那飛過去再飛回來，大概距離在2公里。路線 B 是從這邊飛到猛寵樂園，那來回是6公里。嘉義縣政府配合國家社會防衛輪實政策，於5月27日8兩天，整合縣政府所有局處甲鄉鎮市公所，佇太保水上鹿草、六腳甲新港5個鄉鎮區域舉辦城鎮的輪實演習，要來了解地方整體的防災應變能力。第一天是所謂的沒有腳本的劇本的推演，那第2天做實務上的一個勘察。我們希望透過這次的演練，大家在觀念上跟實務的操作上都可以提升到最高的量能。縣政府指出，這個演練的主題包括關鍵基礎設施的防護、防災協助中心的運作、地方民生救濟急救資源的整合以外，閣因為嘉義縣無人機產業的發展，好這個輪實演習會當配合無人機來操作，和偏鄉地區也是山區，因為災害交通無方便的狀況之下，有新的備援方式。記者林偉霆，嘉義報道。